新竹市北门国小的同心堂建于1933年日治时代，虽然历史久远，但空间规划不佳，近年来都是处于闲置的状态，相当的可惜。因此最近学校向中央争取经费，重新把同心堂修缮与改造，打造了五大亮点，让同心堂重获新生。那我们整个设计是以 Tiffany 蓝的一个主轴为一个主轴，那因为日治时期的窗框都是圆形的，搭配这个圆形的窗框，所以我们 Tiffany 的一个蓝色 的一个搭配，包括灯光的一个搭配，让整个空间显得相当的一个活泼。那第二个的话就是我们的一个地板的一个改造，那原本的地板的话我们还是保留了原有的一个现况，不过呢我们把最原始的一个校徽的一个校徽把它原始的把它呈现出来，让小朋友了解说北门国小最早的校徽是长得这个样子，有点让小朋友来了解一个以往的校园的一个文化的一个传承。那第三个就是一个舞台的空间的一个改变，那以往的舞台的高度大概是80公分高，那学生在上面活动的话有安全的疑虑，那上下舞台也非常的不方便，那经过设计之后我们把舞台的高度降低，那可以让台上的表演者跟台下的观众呢拉近了彼此之间的一个距离。北门国小校长赖云鹏指出，美感艺术是这一次的改善重点，希望由学校带头做，让学生处在一个美轮美奂的校园里面，让学生可以潜移默化培养对美的感受教育。美感教育必须要在从小的教育里面去扎根。那我们非常谢谢我们的新竹市长林志坚先生，他打造了这个新校园的一个运动，他推展美感教育在学校里面去落实，他希望校园的空间就是要让孩子能够在知识的游乐地的一个空间里面去发挥他的想象力。我想呢，这个让校园空间活化，让小朋友在一个很好有氛围的一个环境中学习，这种种子的一个萌芽是非常的重要的。宽敞的内部空间加上 Tiffany 蓝的主色调，同心堂的内部散发一种温暖和谐的气氛，而外窗的部分则是维持日治时期的半椭圆拱形设计，整个同心堂完全都不一样了。学校说这里以后可以拿来作为集会空间上课使用，也可以作为展览场等多元使用，将会成为学生最棒的学习天堂。凯播新竹林彦斌采访报道。